老公，我看上一款车，给我买一个吧。呀，行吗20多万了啊！咋了？还贵吗？咱家哪有那么多钱？分期买呀。行，买。那走啊，买啊！现在买。买啊！买。你看你光说买你不动，买啊！走啊！买啊！买。哎，我动了啊！你一天天就知道耍嘴皮子，走啊！那买啊！耍嘴皮子？跟你没法沟通，让你给我买衣服，你不给我买，都是我自己买的，包也是我自己买的，口味是我自己买的，你不给我买车是吧？我自己买我自己喜欢的车。老板，哟，美女，来看个啥车了？来看看。咱们有新车，有旧车啊，有面包车，有越野车，看你喜欢哪一款。来看一看啊，这面包车啊，这个不要，不好看。不好看，那看这越野车，长城的哈弗 H6啊，宝骏。我还喜欢这个白的。美女，要不说你有眼光的啊，这个车啊，去年我才买下的啊，新车，才一年跑了2万多公里。绝对没问题，这车。我想要个隔音好的，外面听不到声音的那种车。那你可是选这个了，就这款宝骏啊，它隔音效果特别好，车里特别安静，上车体验一下。来，这个确定隔音好？确定，来上来体验一下，来。美女，这坐起来感觉怎么样啊？这座椅啊，真皮座椅，这是我自己专门换的真皮座椅啊，特别舒服啊！看这做工啊，多细致。最主要啊，这车啊，最符合你的要求啊，隔音效果好啊，特安静。安静啊？有多安静？看的，